不好意思，要小心一下。
老师早安，早安，早安啊！欢迎来我们来到我们南中校大，然后我们双语中心所举办的第三场次的演习。那这个是我们今年的最后一场。那我们双语中心其实每个学期都会举办二到三场不定期的演习。那其实我在名单上面也有看到有老朋友，就是常常会来参加我们研习，跟我们一起共学的。然后有新朋友，那不管你是老朋友还是新朋友，我们都很欢迎你，都很欢迎啊。今天呢，我们的讲师是台南西门国小的李克林校长和吴新荣老师，那时候还在路上所以我们刚刚跟我们联系到校长，那因为校长在开车，所以在车那个路况并不是很顺畅。那已经快要到了。可能大概在20分钟左右，那就是再麻烦老师们先稍作休息。那待会等讲师抵达之后呢，再开始。啊，这边有茶水，都可以自行取，有茶水，然后有小点心。大约一点，来这边。
对，就是我们主任，你们的，你们是请一些专业的来讲，那个文秘嘛。
校长带领他的团队是我们的卢新龙老师，今天来给予我们这个讲座。那校长一直是我们中教大双语中心的好朋友，好朋友。所以呢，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啊，新门在国小在校长的带领之下呢，在双语教学方面是非常的成就卓越。那从这近几年来，从我们中心所举办的不同的研习，或者是甚至暑期的那个三阶段的学分班，那我们都很荣幸可以邀请校长来分享他的在他与他的团队在双语教学这一块的经验。那我觉得真的很感谢校长都无私的分享，因为这一些很多的简报、很多的那个课程内容、很多的活动啊，真的都是非常无私，然后让大家可以去看到西门国小如何来执行这样子的课程，包含从设计啊、课程的设计，然后活动的实物的操作等等的。那我们今天的主题是Clio 实物与多模态应用。那多模态一直是最近几年非常受欢迎的 topic 但我知道在校长您的你们西门的课程里面呢，除了多模态以外，其实您还有来分享过很多的语言的使用还有课程设计啊、活动设计等等。所以我想可能会都是包在一起，然后很多讲到一点，对不对？好，我想应该会更讲到一点。那这样我觉得可以更让我们去了解多模态如何使用在整个课程跟活动设计的，还有那个实物的面向，就是它是一个很完整的策略上的使用。那不会是说只有我们好像只有讲某一个策略，而是会把它整个很纵整的去做一个介绍这样。好啊，那我们呢就再次的欢迎校长，还有新龙老师。那我们在开始之前，先颁发一个感谢状。
的幸福是，谢谢。谢谢，怡安教授还有我们燕女教授哈，长期以来对我们西门团队的指导。那其实过去有一两年的时间，台中这边我们跟台中有很多很多的好朋友，好，那之前可能这两年它比较多会是线上的互动，所以其实我们看一下名单哈，我们这是一个这个非常多元的有伙伴呢。在现场已经有在执行双语教学的，有执行的，不管资深或之前已经有的，已经在教育现场了哈，还没毕业的不算，好不好？已经在教育现场有执行双语教学的，请举一下手，看一下，好，手放下。我想说，如果超过一半举手，我就想说我们可以，我们就可以。怎样换你们来分享吗？我们上午先来讲一些，就上午我跟欣荣没有讲的，那下午呢我们就来实作。那这个实作的部分大家很会实作的部分其实很多时候都是我们学员我们的参与的伙伴们来是非常非常期待的。像我们最近我们台南市延续这两个月，我都已经快要讲办研习办到讲厌世是很写实的，就是讲很多很多很多，可是他的经验值，我们那时候就是我们这两个礼拜这两个月在讲的都是针对他可能对双语教学其实没有什么搞不好，因为我们的对象这两个月讲的都是很多，在台南市讲的都是现场的老师，现场没有双语经验的老师，他的经验都是听说来的，那听说来的他又会有选择性的听说，就是听说很难那我们的任务就是要如何从他听说很难的情况下，我们把它变成说原来就是这么简单而已可是我们这个场次也没那么简单，因为大家是专业者的，我们今天来到台中教育大学，我们有一个定位，那就是我们应该比我刚刚口中所说的，我过去这两个月办理这么多场次的那个宣讲的对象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们有更好的专业的定位，大家是有不管在课程设计或者是对于双语教学的智能，大家有一定的熟悉度。那我有关，因为在根据课程表上午我在讲的时候，他有一个希望是比较偏向论述理论的部分来切入，那所以我们就我要有所本，因为跟大家知道这个宣那个办理，假设教育部双语教育学分班有108个小时，108个小时有很多很多很多可以讲，对不对？那我们今天只有一天那大家也不会希望我们一直从头到尾一直讲，那我今天有所本，我的本就是这本书嘛就是这本书，那这本书就是从2018年可有的教学资源书探索科学内容与语言整合的教学，那这本书里面当然有很多主编者是周文丽教授跟高时梅教授，那西门呢也扮演了一个角色，那就是我们在这一本书里面也我跟英华老师我们也写了一个章节就是就先告诉大家说我们的有所本是来自于这里好有关我的经验这不是重点，今天就是说今天要拿这个麦克风站在这边，那我自己在这方面的经验值是什么所以重点不在于细节，就是也有这一篇的所以我可以拿这个麦克风在这边，那在这个教育部在职教师双语次专长的学分班，从2019到2011年度，那每一年都担任学分班的讲师东南西北没有西都有一起在参与请跟大家做这样子的介绍。好，然后呢再讲一下，就是说这些资源书，刚刚我讲的是这一本资源书，
好，这是特别讲是 Exploring Hill A Resource Book 这本书里面，那等一下我会来做引导。那其他有一些范例，很多人我记得刚开始，我不知道大家现在，你知道吗？随着大家的经验值，大家对 Clio 教学的这件事情，其实会有不同的看法。很多人说啊 ，Clio 来自于欧洲，适合我们吗？适合我们吗？可是当我人要问这件事的时候，我都会说，我们老师最大的能耐，应该就是能够海纳百川，能够做弹性的调整，能够复制人家的好的经验，调整成适合我们的，这才是老师课程设计的能力所在哦，对不对？好哦，所以不要一直纠结了哈，不要再纠结说可有来自于哪里。我跟你说，只要在台湾执行的，全部都是台湾的，全部都是在地的。哦，就是这样子，因为被问过很多说，哦，到底要做 Clio 还是要做什么？通通对。如果以西门团队来讲，什么都通有，因为这个团队的双语教学的经验值，它已经能够海纳百川。所以 Clio 教学，我们取其精神，还有它如何掌握学科内容与语言整合的这样子的专业，哦好，那所以如果跟西门团队相关的，就是这三本书，中间这一本当然有很多的 Clio 的范例，可是我们写的时候是108年哦，对不对？我们是在108年的时候就已经写了哦，好，啊，这是107年，2018年，然后这个是，更接近现在，可是不管哪一个部分，它都是随着。一开始哦，你看，当你看这些书的时候，你不见得看得懂，因为我们的经验值不足，就是我们自己本身的经验值不足，所以人家讲什么你都觉得拢拢听无。可是我刚刚刚大家举一下手，其实有三分之一的伙伴已经都有在执行双语教学，搞不好您下午的分，我们在做分组实作，你的分享也会非常非常的精彩，所以我们部分这部分我们也会非常的期待。好，那。这三本书的这个 link 其实随便搜寻一下就有了，对不对？然后其中西门的这一本现在是也有挂在教育部的神网站上面，那在那个神网站要挂的比较晚，所以目前是1600多个下载次，可是如果是包含台南市双语中心下载量的话，加上实体书已经高达15000本次的流通量，15000本次的流通量，就是说，其实这些教学的，还有我们在社群网络上的脸书社群啊，哈，还有教育部的部分里面算是非常非常多的教学资源，很多。可是你再怎么多，都比不上你自己亲身的去执行还有用，哈。好，来，那在我们做双语教学事情，我都很想要，就是说，您现在是老师吗？啊，有可能你也是有做行政，对不对？那您现在您对您来说，你执行双语的动力来自于哪里？如果是师培生，你的动力当然就是为了要拿到证书还有教甄嘛，哦，我们先拿到最基本的，然后进入教职场你才会发光发热，那个是没问题的。可是如果你现在已经在职场了，你知不知道你为什么？除了因为如果像我当校长，如果我现在告诉人家你就是为了2030双语政策，你觉得有很大的诱因吗？没有。更何况西门在106学年都开始就做双语教学，就全校1到6年级都执行双语教育，那时候哪来的2030政策啊？可是我们今天之所以有这样的经验值，就是因为我们发自内心看到孩子的成长跟进步嘛，所以我们现在才有这样的经验值，可以来跟大家来做分享，哦，然后也把我们的这些立场出版成书。好，可是这件事情，像这个画面，我们是用来告诉大家，
如果现在学英语跟以前的学英语的目的跟方法有什么不同？我们现场有没有国中老师、高中老师？都好，我们假装都没有。那如果你问国中老师，国中老师说，目的跟方法没有不同啊，因为都是要考试，对他们来讲都是一样。哦，事实上当然有所不同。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过去像我的英语的养成，我其实也是片段的。英文老师根据我们的课纲来，我再来问一次来。这个如果在线上就很容易互动，对不对？请问根据英语领纲，根据英语的领纲，我们有几项学习表现？学习表现有几项？几项？大声！他进来，跟他讲一下。英语领纲有几项？学习表现？没有人愿意告诉我。听说读写。我跟你讲，如果现在在线上，最常出现的数字是四。最常出现的，如果现在在线上，当我问这个问题，最常出现的是四，因为大家以为听说读写。事实上，英语的领纲学习表现有几项？刚刚同学有找到了，九项，是九项。可是这一点，如果您是英语系，您有没有留意到这一点？所以，英语的运用，我们被期待的学习表现，不是只有听说读写，还有综合运用，还有文化，这些您知道吗？好，好。那如果我们英语课只有那么一点点时间，我们如果不只是复制我们过去所做的方式，他们有办法做到一件事，就是扩大接触英文的来源。扩大接触英文的来源。你在艺术领域的课，如果我们今天讲跨领域课室的语言、学科语言、双语的语言，你在艺术领域艺术的课，你会接触到艺术真实生活中，在你不是假装来的，是在一个艺术课，你会使用艺术相关的语言。你在自然课，你会使用自然相关的语言。深跟浅由我们自己去拿捏，对不对？好哦，所以很重要的就是要扩大接触英文的来源。这件事是英语课我们在有限的时间之下我们做不到的。那有意义且深入的学习，等一下我们今天也会很多的例子。什么叫做扩大接触英语来源？什么叫做有意义且深入的学习？请问，如果我们在双语课里面只有教单字句型文法，我们重复了英语课所做的事情，这样叫有意义且深入的学习吗？并不是。就这个关系到你的教学活动安排，还有关系到你的表现任务的设计。所以做双语，在我你不管是 clear， 不管是什么样的计划所做的双语，应该都是要先做到这些事情，我们的双语才有意义。你的小孩子才不会因为你用英文来教，然后就觉得变成他觉得怎么英文课增加了，不是这样子。如果在你的双语教学之下，你的孩子只是感觉我的英文课，我本来只要背一个课里面的英文单字跟句型，我现在又增加了要背自然课的英文单字句型，还要背艺术课，那就不对，所以我们的教学就会不对。所以如果我们到底以西门团队来讲，到底为什么要做双语教学，为什么就是这些事情，然后这些事情会让我们的孩子在一个真实情境里面，真实情境、真实的世界跟真实世界做连结，来运用使用英语文。使用英语文不是只有叫他嘴巴讲，我们看到很多老师所设计出来的课程，自己也讲不了几句，可是他设计出来的课程呢，是规定是期望孩子
的表现任务是用英文来分享表达。我心里想，哇，那个老师你都还没有给他输出，你没有 output， 你没有 output， 学生就没有 input， 那你如何期待他能够讲出英文呢？没有，所以他一定就大家不要一直 也不能做不合理的要求。所以课程设计它是一个高深，所以我们今天讲 clear 的理念或如何如何如何，只告诉你样式吗？只告诉你这个格式这里应该要填这个，应该要填这里吗？你还是要有人的理念，一定要先有理念，你才会做得有意义且深入。深入哦，请问这个深入不是艰深的深呢？是让孩子能够产生学习迁移的深。好，好，所以先给我们这个以西门的经验，我们所传递的双语教学到底是我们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好，所以扩大接触英文的来源，我刚刚有一直说要跟孩子的真实世界做结合，跟他的生活经验做结合，这个是在我们很有限的英文课，英文课就这么三年级、中年级只有一节课，你在英文课里面又要假装这样的，又要给他这样的 scenario， 又要假装这样，根本做不到，因为一切都是你也只能假装。假设我们现在在哪里？假设我们现在在邮局？假设我们现在在 supermarket？ 这些都是假设的。可是当你在艺术领域，当你在其他领域的时候，这件事情变成不仅来源扩大，而且有意义且深入，所以孩子能够产生学习迁移，是这样子。好，好，你的学习迁移，我定义的学习迁移不是背单字、英语句型哦。会，那请问在英文课，在英文课教授英文课教英语教那个单字句型文法发音对不对？没错啊，对呀、啊，所以我这边也要讲清楚。我说，哎呀，你在双语课不要教发音文法句型哦。然后他回去以后就开始连英文课都不教发音发单字文法句型，当然不是啊。所以英语课遵循的就是英语领纲，双语课那就要看你遵循哪一个领纲，这样你的假设你写教案才能够写得正确妥妥是当，对不对？好哦，我们先做这样的开场。所以公鬼公就是讲这件事，双语教学不等同英语教学，如果有这样的共识以后，我们后面来讲什么才会有意义，你才能够再有个很好的立足点。那为什么不等同？来，请问英文教学、英语教学，我们遵循哪一个领纲？英语领纲。英语领纲，我刚刚有说，请不要你设计课程的时候，请千万不要只设计听说读写，好吗？后面还有五项更重要的。好，好，那请问双语教学要遵循哪一个领纲？其他学科领域的领纲，对不对？好，那也有人说，那英语言。那就看你的格式啊，你的教案格式啊，你看你的教案格式，如果人家放一个位置说请填英语领纲的什么什么啊，你就填，没有的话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 OK， 好，因为在我们做双语教学的时候，其实我们是根据学生的程度来调整你的英语文的比例或使用 的难易度，所以它是有它的弹性所在。好，如果我们有这样的共识，那我们来谈这件事情。我们来看，其实在后面讲这些东西之前啊，我觉得讲这些定义型的，我想要先让大家看，如果一个学校它执行双语教学，从已经五六个学年度，那孩子们他现在大概长怎样？我们学校是以 clear 教学起家，所以在那时候，也很多的那个，可能吗？这可能吗？不用外面人来问，我们家长就会问啊。我们家长就会觉得，这可能吗？这样子哦。我现在看到很多熟面孔哦，像我们小倩，小倩是我们也算是我们西门人，对。可是我们发觉，我们现在优秀的，我们学校那个优秀的伙伴都来到台中来了。我们的雅音老师
因为 也都是啊，我们小青考上公费，他们都是我们西门的实习老师。我们现在目前有两位实习老师，也是来自于中教大，我也是非常优秀，也是非常优秀。好，来，我们先来看看了哈，后面讲的，先来看看，我们先来看看一年级。可是我们所有的课程设计都是以科六的模式。好，我们先来看，先给大家看孩子现在长怎样，然后我们再来谈那个理论。我们来看一年级，我现在放的这个一年级是弹性学习课程 ，OK， 它是弹性学习课程。那三年级是自然，三年级是自然领域的双语，六年级的艺术双语。好，所以我会放一年级、三年级跟六年级。除了一年级是弹性学习课程，三年级是自然课，是部分零是。固定课程，艺术也是固定课程。那就是我现在假设要放一年级，那这些孩子其实到西门几年几个月而已。当时我日期虽然写111年11月7号，那是我上传的日期，孩子们当时是一年级。好，你看到左上角这个是我发现，那个为什么要怎么证明他是一年级？比较起来，101班，去年的11月19日所放的，嘿，他真的是一年级。好，那你会发觉他上面的这些老师。老师到底用什么样的方法？用催眠吗？用催眠术吗？让孩子都听得懂吗？用催眠术吗？还是他用什么样的方法？哦，我们可以来看看。他让孩子做 infographic， 所以这个是已经是第二个单元了。他现在讲的是第一个单元里面，他让孩子做 infographic。他们几年级？他们只有一年级的小屁孩。可是如果你看，他让孩子有分享、有表达的机会，表达的是他们对于非法捕捞这件事、非法捕捞这件事的看法。那我再讲一次，它是弹性学习课程，所以弹性学习课程以西门来讲，它一定要有它的课程的价值，它一定有，它是校定课程，所以它一定要有，这是西门的自我的要求，就是我们的课程一定要有它的课程价值。你看老师的，他的多模态，老师自己本身就是很大的多模态。好，你看老师哦，他在停止非法捕捞这件事情 ，stop RUU， 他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解释 stop？ 他用他自己。你看到他跟老师跟孩子之间的默契，他跟孩子之间的默契，所以那当然老师有很好的语言技巧，他不是英文老师啊，他这辈子还没教过英文课呢，真的。就
好，那我顺便讲一下，因为这堂课，这堂课，他是刚得到我们台南市的影片甄选特优了哈。那我们的影片甄选是没有经过剪辑的，它就是原汁原味一堂课从头到尾呈现出来，所以它完全没有剪辑，所以你就看到课程就是这个样子。好，好，那我后面会快转一些。很多的图片。你有没有看到他也是动作很多？对，好，那我们再往前看一点点，因为不好意思哦，没有办法整节给大家看。然后我再稍微解释一下，其实大家一开始就先从领域的课程开始上。今天新荣老师也会分享弹性学习课程那个部分，大家会对大家来讲会蛮有难度的，因为光是课程设计你又要兼顾双语教学。好，可是那却是我们学校最好玩的地方，那是最好玩的地方，因为它是校定，是走出学校自己的风格。那我顺带讲一下，停止废话补刀，它是我们的国际教育双语课程。很多人对国际教育的定义就是怎样，只要用英文教的都是国际教育，或者是只要教的是国外的东西，国外的历史、地理、文化，全部我们就把它当作国际教育。国际教育没有那么粗浅。如果你纯粹只国际教育，如果只是纯粹带我们的孩子去了解国外的发生的人事实地物，那这样对我们的孩子能够产生什么影响？所以国际教育它应该是要彰显国家价值。彰显孩子对自己国家的文化认同、国家认同，那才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以这个议题来讲，以这个议题停止非法捕捞，是因为台湾曾经被欧盟列为非法捕捞的黄牌国家。好，那他被列为黄牌捕捞的非法国家跟孩子有什么关系？所以没关系，就要让他知道有关系，让他们知道非法捕捞可能会产生对于渔业、对于台湾在整个国际的名声跟定位，还有跟他的生活的关系，就是那他就要有友善。他每天家里有吃海鲜的小孩，他回家就要告诉爸爸妈妈，或者他自己本身做起，我们要有在采买海鲜的时候要有友善海洋的标章。像这样才能够扣紧孩子的生活啊，哦，那这些事情如果用中文教，它还是叫国际教育；用英文教，它还是国际教育。所以，国际教育最重要的不是它用什么语言教，国际教育可以用中文教，也可以用英文教，这才是你要先有国际教育才会是双语。先有国际教育才去选择我要用中文教还是我要用英文教。如果我用英文教，那它就叫国际教育的双语课程。好，那我们来看看哦，来，请问这个是不是多模态的一部分？孩子们在做什么？孩子们哦，这些字哦，因为他们只有一年级的小屁孩，这些字还真的看不懂，这些字还真的看不懂。那他们在做什么？老师运用什么？所以我们学校的载具，我们学校的载具很充分。因为执行双语教学，所以我们提供老师很多的资源，协助他们做双语。老师设计影片，让他们两个人一组去看那个影片，然后回答老师所设计的问题。这个也是一种多模态。所以其实是有种那个无所不用其极的多模态。可是要做到这个地步，你首先要有跟孩子要有默契，你还要有所坚持，对不对？你还要有所坚持。
然后在这些，所以双语教学它不会是孩子你们乖乖坐在那边听我讲哦，我讲的都是英文哦，啊你们坐在那边听我讲，超无趣的，谁理你啊，对不对？那个，所以我一直说，其实课程设计是非常重要的。当我们在讲，与其一直这边纠结这个定义那个定义，那你首先你双语教学，当我们要做到这个定义，通常大家会给我们一个回馈说，哦，那这样花很多时间。对，可是我会告诉大家，当老师，请问当老师是谁说不用备课的？你用中文教就不用备课吗？什么时候在我们过去九年一贯时代，我们没有校定课，我们的那个叫做弹性学习时间，我们用来教数学、英语都很正常。可是现在九年新课纲，你要教弹性学习课程才符合新课纲规范，才符合新课纲规范的情况下，我们的教学会变得很多样。所以西门，假设我们今天能够走得很平稳，受到家长很多的爱戴，绝对是因为老师想尽办法教。好，那英文的比例就是随着老师跟孩子的默契的经验值，有很多人说要根据孩子的程度，这个我也很赞成。可是我还有一点，就是跟老师跟孩子的默契跟经验值，我觉得很重要。不要一直纠结，一直纠结，一直纠结，说孩子有没有把每一个字都听懂。我说我这样，我要怎么回答？我都说，请问你上课的时候，孩子是眼睛闭起来的吗？他都只靠他的耳朵吗？他都没有眼睛可以看吗？所以是五感的并用，五个感官的并用哦，吼。所以你看，在我们这堂课，它是一年级的课，可是，一年级的课在这种双语课，绝对不会是把这些单字、文法、句型背起来，当然不是，而是他有没有知道如何从我一个小咪咪的小一开始，我如何为停止非法捕捞这件事情做一些贡献，那是我的学科目标，那才是我的学科目标。好，所以如果在座您是英文专长，要跳脱英文老师的角色，去达到学科的教学目标，这才是我们真正的考验。好，这个是弹性学习课程的部分。那我们来看自然科呢？好，我现在所放的这些影片，他们的养成，除了我刚刚那个英华老师以外，我们这个双语教学的养成都在西门，从零到有，从零到有。画面中的这个小朋友，他们是三年级的小孩，三年级的小孩。如果在影片录影的时间是这个双语教学在西门双语教学第三年，这是自然领域。羚羊是跟那个小倩同期的，对不对？好好。他前面讲的话，全然没有因为双语教学而不一，没有因为用英语教而变得流程不一样，没有。可是他会在过去，我们根本可能不需要做简报，为什么？因为我们都讲中文啊，我们就觉得小孩子都听得懂，我们都不用再花力气去做简报，然后就会变成孩子的学习。有可能，我想不是在座的各位，我觉得双语教学它是个契机，是改变我们全台湾老师教材教法的一种契机。两个契机，一个是新课纲契机，一个是双语教学契机。就因为要进行双语教学，所以老师开始想尽办法设计不同的表现任务，还有以不同的方式，有利于学生学习的方式来呈现你的教材。如果今天没有双语教学，我们就靠粉笔跟麦克风跟黑板，我们就很会教了嘛，因为我们觉得孩子都听得懂，因为我讲的是中文。
所以你不会再去思考你到底需要什么，想什么办法，好，不需要。那你看哦，在这样子的教学里面，它就是一样啊，自然课这种单元每个学校都有，每个学校的三年级都有，分组实作都有，好，来，我们来看，然后当我放这个影片的时候，我要先跟大家呼吁一下哈，并不是西门团队所主张的双语教学都是必须高比例的灵魂授课。我再讲一次，那是因为我们学校的经验值，已经还有学生的准备度，他们已经到达一种，就是双语就是我们的日常啊。所以如果你用很低，就是刚开始你用比较低比例的英文，这个都很没问题。那你们看老师手上拿的是实际的物品，所以这个 reality 啊，都是我们教学的多模态所定义的多模态之一。好，所以简报这边有个影片，我要拉到一个地方。他们在做分组，好，来这里。过去你在做分组的时候，你根本不需要这样子的 table， 不需要。可是，在我们的双语教学之下，我们就会用很简单的方式让孩子了解，孩子你要怎么分组。好，那。这堂课它就是自然实验课，所以孩子必须要去做实验、做记录，才是我们这堂课的教学重点。好，那我们再看最后一个影片是艺术领域，六年级的艺术领域。老师在讲解孩子在这个艺术课所需要用的工具。好，孩子可能这些单字他都不需要做，这些单字在这堂课里面他们用了很多的跟学科相关的单字，可是在所谓的用是老师你在上课会讲到，可是并不是要把那些单词全部都要要求学生去把它熟悉熟练。好，这是绝大部分今天下午大家能够实作的，在多模态实作的部分，绝大部分都是先 create 你的简报。那在你的简报里面，你也可能用 PowerPoint。我们来看，好，那请问他这堂课有没有做有效的教学？再加上这么高比例的情况下，要怎么样去确定他的教学是有成效的？考他英文单字，考他叫他起来问你听懂不懂，是不是要看孩子的作品，对不对？对。可是孩子能够听懂，你觉得是他们的听力好不好的问题吗？是不是老师有做适当的引导？简报的引导还有一种实际操作。老师在做什么？实物投影机。用实物投影机。然后呢，讲解完以后，当然中间其实有一些互动，跟孩子的互动，我把它快转掉了。
好，这里就是孩子在开始做他的作品了。所以重点是，如果孩子他都压着听嘞，听不懂，他根本没有办法做，他也没有办法发问，哦，所以这个老师他想尽了什么办法？西门团的那句话叫想尽办法，他想了什么办法？第一，做非常完整的流程的简报，哦，第二，用实物投影机示范操作，第三，他有实际的物品，实际的物品来做引导，然后每一个 table 呢都有可以设定小组长去帮忙协助观察孩子们是不是都有跟得上，哦，大概像这样子。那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他们已经六年级，在双语教学之下已经是第六年了。好，有做这样的引导，那我们来谈这件事情。刚是在这里，我们能够走到那个地步，一切都是从 Cleo 来的，可是又不是死板板的 Cleo 说请给我一个标准的定义我就照着如何如何，没有，它就是你要靠你的经验值慢慢的去修正，属于像西门叫做西门派，如果你们什么派你就自己 你就是你的派，只要你掌握几个重点，请不要变成英文老师。这样这句话会有点大家会误解哦，因为你本来就是英文老师，然后你现在叫我不要当英文老师，那你何去何从，对不对？在一个课堂里面你到底是什么老师，那应该是你到底进入了什么课堂，而不是你本身是什么专长。如果我今天在我的英文课，我今天进入到一个英文课的课堂，我就是英文老师。如果我今天虽然我是英文专长，可是我被学校派去教自然双语，假设了，如果被派去教自然双语，我就是自然双语老师。你一定要有把自己很好的定位才可以，要不然我们会经不起考验。好，好。所以我们今天的 online 就是 Mapping Cleo and MOE National Curriculum。 刚我们一直讲你做双语一定要有所本，各位，你若这绝对不会是你第一次参加的工作坊，你一定跟我们一样有很好有相同的经验。请问水的三态在哪一个年级，自然科水的三态在哪个年级教？三年级，那你信不信？那六年级也是会有讲水，对不对？升华那些，你信不信？很多人会把六年级的水的单元拿来三年级教，因为当他就开始自己认为水应该要教这些教那些，因为他心中没有课纲，所以他就教的太难了。然后就开始怪小孩，怪课后教学，怪双语教学，因为你不知道你应该，你没有针对你的孩子做课程设计，你是自我感觉良好，我认为孩子要学什么，不是，你能够做的是方法，你的方法，而不是随意去改变孩子应该有的学习目标，或者是在基本的学习目标还没达成之前，你就把它加深加广去了，然后就会觉得自来难行。那所以我们今天会有这些部分，好，来。所以在我们讲 Cleo 之前，这个部分呢，啊，每次放到这里，大家就会自动嘛。这我哎，校长，这我知道了，不用放了。可是为什么还要拿出来？因为不断的提醒你。你在做 Cleo 教学，你不能因为自然领域或这些学科领域被你用双语教了以后它就面目全非，所以我们心中一定要有总纲跟定纲。那外面这一圈生活情境生活情境生活情境，所以很多人说啊，我什么时候要做双语，什么时候不要做双语。如果你的双语是能够让孩子产生
跟生活情境做连结的，那是最好的。所以当你在讲一些理论啊，吼，一些啊这个毛细现象啊，就比如说我们毛细现象，你就开始说毛细现象，孩子毛细现象就是什么什么什么，那你还不如那部分讲解的时候，你用中文讲解没问题。可是当你在真正要呈现这个现象的时候，你让它跟生活情境做连结，它才能够有利你的教学。好、哦，好，这边也是，就是这边情境脉络化的学习，在我们的双语教学，你有没有看到外面的这一圈？哎，可有怎么拼？那个怎么来的？大家还需要讲吗？第一个 C 是什么 ？Content Language Integrated Learning， 就是我们所谓的4C， 对不对？好，我们再回来这一章，所以它来自于为什么我们在讲 clear 的时候，特别都会连接到你看，因为它其实跟我们新课纲素养导向教学是理念是相通的。它不会是大家，我刚刚一直在强调，当我们在做课程设计的时候，你一定要能够融会贯通，才不会两名生生用平板，两名双语教学、哦、你会觉得应接不暇。你必须要融会贯通，融会贯通像我刚刚放的我们一年级英华老师，他就让孩子生生用平板，那请问他的平板有用得很牵强吗？他有故意说校长要看生生用平板，我们赶快把平板拿出来，这样吗？这样有意义吗？可是他有去运用得很妥善，他让孩子去 scan 那个 QR code， 那个 QR code 会带给他一个有关如何选择海鲜的这个影片，让孩子可以按照他的速度，他那边看几遍就可以看几遍，以便能够回答老师所出的问题，这才是妥善的运用。所以它不是噱头，它是有利于孩子的学习。这个事情，当他妥善运用的时候，它就会是一个很成功、孩子很爱的双语教学。所以善用我们工具，你的多模态不是只有简报、简报、简报。可是当我这样讲，你有可能，你回去如果试一下，你想要尝试用平板，对不对？然后会产生悲剧，因为你平板拿出十个，结果坏了五个，哈、哦，这种事情，所以人家只是提供给你经验，让你知道他有个努力的目标，你还是要跟孩子培养默契哦，嘿，好、哦，好，然后呢，你看。你对我们的素养导向教学熟不熟悉？素养导向教学四大原则，第一个原则是什么？技能，整合知识、技能与态度，对不对？是不是？就这里啊，这里整合知识、技能与态度。然后呢，素养导向教学第二个原则是什么？你不能因为他没有排序排一二三四，我们就答不出来，因为答案都在那个荧幕上。第二个原则是什么？情境脉络化的学习有没有？在外面有没有？对不对？所以整合知识、技能与态度就是我们四 C 里面的，我们要 integrate。Cognition, content, interdiscipline， 这是素养导向教学第四大原则的第一个原则。第二个原则指整合，第二个原则情境脉络化的学习。这里的情境脉络，不是只有，大家有没有看到这里情境脉络是 context, community and cultural？ 当我们在讲四 C 的时候，哪一个部分最难讲？对。因为有很多人说校长 culture 把这文化，我说绝对不会是这么窄化的翻译而已，因为对大家来讲
根深蒂固的，叫做文化，传统文化、历史文化那种文化吗？如果你这样定义的话，你会把孩子没有教的、该学的没有学，你就把他带到文化学习去了，你把双语教学窄化了。我们这个 culture 不是只有我们这里情境脉动化的学习，不是只有 culture， 你还有跟社区也、社区也不是很窄的社区，就是跟孩子的生活情境做连结，这样的 community 还要有情境脉动化的学习，包含你的节次安排，你的在你这个单元里面的节次安排，你如何安排它，那个都是你的 context。 所以在第二个 C， context, community, culture。 然后呢，素养导向教学第三个原则是什么？重视学习方法与策略，有没有？ 我说过 不要因为他没有排一行两行三行四行我们就回答不出来。你看素养导向教学第三个原则是重视学习方法与策略，学习方法与策略，重视学习方法。所以在这边你会让孩子去堆叠他的学习的音架，包含学科的音架跟语言的音架，他会产生学习迁移。其实所有的事情都做好了，每个地方都应该要产生学习迁移，对不对？如果你只是背单字句型文法，要背多少才能够真正产生学习迁移？你没有情境，他如何产生学习迁移？好，好，讲 ，OK， 实践地形的表现。第四个素养导向教学第四个原则就是活用实践的表现。活用实践的表现就是背上他们你所指定给他的 task， 他能够用于 communication 或 performance assessment。那这个部分呢？这个部分最难，也是一样很难。难什么？你到底要 assess 他的什么样的 performance？这是大家最多在讨论的地方。那如果以我们现在，假设我在台南市，我们要给大家去，如果我现在面对一大群领域双语老师，不是英文老师哦，我们会告诉他，请你不要把自己变成英文老师，因为英文教学是很专业的，英文教学，所以老师，请你不要去 assess。你不要去 evaluate 他们的单纯的英文能力。我这样讲的英文能力指的是，请你不要以在这堂课学了多少单字句型文法，有没有背起来，有没有记起来的这样的方式去评估它，不用用英文课堂里面的方式去评估我们双语教学里面的英文能力。你真正要评估的是你的学科表现，还有希望他能够逐渐打开他的耳朵跟嘴巴，去分享他的 performance， 这才是。所以在这张表里面，其实它就是新课纲的素养导向教学四大原则，也就是等同我们可有教学的四 C。所以他是国外来的吗？不是啊，我们把它。那个因地制宜 到台湾以后它就在地化了，而且时机搭得刚刚好、哦、一定要有这样子的，不然你 不要再把那个，就是我们有很多的伙伴、哦、他会很执着在这个像这样子、哦、像这样子、哦、我刚刚讲的大厉害小厉害讲的自以为讲的很清楚，对，你要看他真正做出来的，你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听得懂我们到底在讲什么。好，那我们来看看，所以刚刚在这个页我们有认同，其实这个就是素养导向教学的四大原则对应到可有教学完全磨合，对不对？好，那所以我们就来开始讲以素养导向教学的课程架构。我们来看看，如果你要设计一堂课，你一定会有你的年级，你会有你的单元名称，你的价值定位是什么、哦、好，什么叫价值定位我们今天不要讲，因为在那个
你的价值定位它必须是要能够迁移的，不是一个 facts。 那个要讲到探究课程，我们讲得太远了，它不是只是一个事实而已，因为 value 它是很模模糊糊的。请问 value 十块钱是不就是，当我们讲到价值这件事，它就是一个模糊的、格局高的一种价值，所以它不会是只有一个简单的事实可以来陈述。好，然后你会有单元目标，好，假设我们在做这个课程的时候，你会有单元目标，然后会有这里架构脉络、情境脉络跟程式，然后你会有学习表现，啊，会产生学习目标，会有节式流程安排，会有学习评量。这些箭头里面画来画去，它到底的意义是什么？这些箭头，那个未来未去，它不是只是跨视野，对，它会相互影响。亲爱的，您知道吗？我们也经常在做教案的评审。我跟你说，有一种教案哦，我绝对不会给他高分。我们很快有一个教育部的比赛会。评分会出来，什么样的教案比赛我不会给他高分，就是你写的单元目标怎么跟你后面都是两回事。上面你给他就爪说我的单元目标，我的孩子能够学到什么什么，结果你下面所写的这些节次安排、情境脉络设定的表现任务都没有呼应到你的单元目标。好，所以它应该是要互相呼应的，你会根据你的单元目标来设定你的表现任务，对不对？好，那我问你哦，那你的单元目标是你自己想的算吗？你自己说我要这样子算吗？不是。如果你现在不管你是领域学科或者是弹性学习课程，学习表现跟学习内容基本上我们现在不要管校定，请问学习表现和学习内容来自于什么东西？来自于什么？领纲。对，所以会不会是自己想的算？会不会自己写成一通三年级应该写的，你把它写到六年级，因为你自己以为你自认为孩子要学什么，所以呼应到领纲非常的重要，对不对？呼应到领纲非常的重要。好哦，来，那请问单元目标跟学习目标的层次呢？单元目标是整个单元学完了以后，整个单元假设四节课，我整个单元学完了以后，我应该有什么样的学习目单元目标？学习目标它有可能一节课里面光是一节，假设这里是一个单元是四节，那这个就是四节课的单元目标。假设这里你的设计这边，它可能是一节一节，好，那它都是应该要呼应的学习，这个就是你的课程逻辑。你的课程设计有没有逻辑？你会不会因为双语教学教了以后，在各外逻辑中不见了？哦，有没有经得起考验？这样 ，OK， 好，那它都是环环相扣的。好哦，所以哦，什么叫 backward design? The backward process of designing a clear unit and lesson. 应该是要 First, you want to define the educational goals of one lesson. 有没有？这里你有没有先有你的教学目标，然后你会 design several activities, tasks to help student achieve the goals. Okay? 所以这里的 activity and tasks 是根据你定出来的 goals. 你要先有 goal 啊，你要先有你的教学目标啊，你要先有你的学习单元目标，你才来设计你的课程。好，然后你来设立。所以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素养导向教学的什么东西？这里，重视学习方法与策略。你给予，你会不会搞弄了半天你的 activity 跟 tasks 就只有 listen to the teacher, always listen to the teacher, watch teacher, read my PowerPoint,
你会不会只有那最后你，然后你就怪孩子说，哦 ，you're not listening at all， 不可以，是不是？所以你到底设计了什么？你有没有重视学习方法与策略？你到底有没有方法跟策略 ？OK， 好。然后 arrange activity task according to their logic sequence and levels of cognition challenges。好，你到底要成就他们什么样的认知能力？你会不会搞半天，你的 cognition level 都永远都在 remember、remember and understanding？你的孩子被你教的，人家别人都已经在开始 create something， 他们已经到了 level creation level， 可是你的孩子 always stayed with remembering 认知层次，认知层次。好，最后，哎，你要做好前面这几个事。你要根据你有你的 education goals， 你的 goals 是针对你的 target students， 你的 target student 如果只有三年级，请你不要设计六年级的 education goals。好，那你有这些 activities， 那你有 arrange the different levels of cognition。好，这等一下我们会来什么叫做 cognition level， 大家已经看过200遍了，都背起来的，对不对？好，然后。你全都做到了，你才有能够去 improve performance and ongoing evaluation in every lesson。你真的上面都有做到，很多人哦，上面安排非常不合理，永远都在背诵记忆，可是他却迫不及待想要evaluate他的学生，然后出的都是，我说你派给什么学生什么样的任务，你去evaluate他，结果我看了半天。Always 学习单 ，Always worksheet， 好，好，我们以这个小二的生活课来看哦，以小二生活课来看，前面这些全部都是我们的单元目标，单元目标，来，有没有人想要自我保护这个单元，通常会教几节课？如果你有教小二生活，小二生活几节课？六节，你会不会因为教双语后变十二节？那你要想办法不要会。你不能说因为我教双语，所以我把它变成十二节。生活或许没有影响，那如果其他领域呢？对呀，所以你不能用双语拿双语当那个令箭。然后就为所欲为，不可以哦，嘿，好，好，来，这些都是你的学习目标，单元目标，就是我这个单元教完以后，我的孩子要能够分辨日常生活中谁是陌生人跟非陌生人，能够与同学讨论处理危险情境的方式，能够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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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那请问这些东西，这些啊哈。是你自己凭空想象的吗？不是，你会根据领纲，对不对？所以不是我们自己。如果每个单元目标，因为这是我们的这个领域课程，弹性学习课程，你会有更大的空间。那请问我上面这些写的，我怎么知道他有没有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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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怎么知道他有没有做这些事？我们会设计我们的表现任务，让孩子能够有所发表，对不对？所以这堂课做出一本自我保护的一本英文书，你一定要设计这样吗？也不见得。你可不可以让孩子去演戏？都很多很多种方式。好，那这个就是。我经常说哦，上面哦，很多人哦，这些上面，这个叫做纸上谈兵，就是我期望我的孩子做这些，可是我都会问他说，你按照你的孩子做什么？就是这是你的期望嘛，这些你的期望，按你的孩子做什么？
不然你怎么看得出来你的任务在哪里，孩子的学习乐趣在哪里？好，在这堂课你给他一个任务，就是他能够做出一本自我保护的英文书，那个小的英文小双语小书。然后呢，你为了让他做这件事呢，你果然你教了12节。我刚刚放的那些影片，所以当你教学技巧成熟，你能够掌握你的班上的学生，我刚刚放的都只有一节课，就一节课，他真的真的没有，因为像刚刚那个版画，没有因为他们双语授课然后就对啊，所以他没有必然，就是一开始你有可能说我真的要花很多时间，我要需要花很多时间跟孩子沟通，可是他不会一直留在那个困境，他会随着你的经验值去改善，去变成像我刚刚影片里面所呈现的一些状态。所以会不会有一些困境产生？会，可是你就是要为那些困境找方法。那些方法别人一堆人讲给你听，做这个做那个做这个做那个，偏偏你会有个结论说以上全部做不到吗？不会啊，你们大在座的各位都是国家未来的栋梁，比我们厉害多了，对不对？好，所以来我们来看看每节定定学习目标。那讲到这个，我怎么讲那个，如果哪一天轮到换你评那个教案的时候，你知道有一件事情很痛苦，他们写的学习目标跟学习表现跟学习内容全部都写长得一模一样，只是换句话说而已，很厌世哎，真的啦，真的，他就学习目标、学习表现、学习内容，怎么都长一样啊？你只好给他一种，为什么要给一个模式？为什么？学习目标你要有，这种东西哈、也不是双语教学，这只是全天下皆然呐、不是写双语教案的时候才这样，是全部都是皆然。好，学习目标，你请给一个动词，这个叫有点房贷机制好吗？就是有一个动词加上一个名词，动词就是能分辨日常生活中谁是陌生人嘛，所以，请问这个动词就是我们认知，你要建构它什么？像我们会有实作嘿，所以这个动词大家帮我们记得哦，还是你这边会写？那个能够背诵日常生活中的英文，那你在建构人家什么能力？永远都在记忆最底层，建构他最底层的认知能力，那些都是无法产生学习迁移的能力。如果今天上完你的课，他真的能够分辨日常生活中谁是陌生人，跟谁是，那这个就是能产生学习迁移。那所以分辨，如果大家把那个认知层次表拿出来看，你们分辨很高的层次吗？分辨是很高的认知层次吗？没有，从下面数来第二个而已。好，所以我们来看学习目标这件事，麻烦帮我们格式给它好看一点。学习表现跟学习内容来自于领纲，好不好？学习表现跟学习内容来自于领纲的话，它会不会出现陌生人这种字眼？不会，因为它是通用的，这种东西是通用的，所以它不会有那么多的技巧，所以你会根据这些东西重新写你的学习目标。学习目标没有地方抄，你自己要写。可是你自己要写，我就说每次哦，就看到奇怪，人家明明学习表现你也拿过来了，你也知道要去领纲采用的，学习内容你也知道要去领纲采用了，怎么写出来的学习目标？要么就是长一模一样，要不然就是全部都不相干。我真的是阿伯，真的是陋习，就是，你知道我在讲的意思吗？学习表现来自于领纲，学习内容也来自于领纲，他们格式就长得完全不一样。
学习表现也会有动词，学习内容几乎全部都是名词，对不对？你哪一本都一样，不要怀疑哈。好，可是根据你的单元，你自己要重新写，要写成这样，所以你才会有这些 detail， 会出现陌生人这种东西，陌生人这种 detail， 根据你的单元。可是，在我们的领纲里面，学习表现是不会有这么多的 detail， 因为它是通用的。好，好，那我们来看看哦。如果今天你的，那我们来看看刚刚这个单元叫做小孩生活课，自我保护嘛，哈。好，那我们来看 ，Watch out, strangers who are dangerous people in our life。我们来看看到底是 A 比较好。这边有个 situation A， scenario B。这边有个 A 说 ，Who teacher 说 ，Who's he？ He's a bus driver。Is he dangerous? No, he is not dangerous. 这个比较像英语课的教法，对不对？然后我们就说，哎，就是你就是，假设你公司用口述的，假设哦，你用口述的，然后我们给图片，给一个 bus driver 的图片，然后告诉他，问他说 ，Is he dangerous? 我们是靠他的职业在判断他是不是 dangerous 吗？当然不是啊。这样他们会以为说这样就是跟生活情境做连结，不是这样。我们的英语课教学哦，我们看过很多人，他认为他在做素养导向教学，其实不是。什么意思？我们看过很多人，他比如说，我觉得我在做素养导向教学，因为我用的单字都是来自于日常生活，比如说 bus driver， 他觉得这些都是来自于生活。然后可是问题是，你还是叫孩子去熟练，不断的熟练这些单词句型，他没有运用，他没有一个真实情境的运用。你说有啊，我有让孩子假装我们在 bus 上面，那个也不是哦。你要能够让孩子能够去判断，啊、哦，好，素养导向就你要能够让孩子有判断性的，而不是那种死板板的假装。那我们来看 B， 我们来看 We watched the video discuss what dangerous things Redo did in the park。然后有一个结论是 Don't go with the strangers。就 A 跟 B 的教学，哪一种才是比较好的呢？这里不是啊，这是广告。来，以上的教学，你们会不会很在意、很在意、很在意？孩子有没有每个字都听懂？需不需要这么在意？不是，我们这是英文课，孩子是不是从影片？孩子很聪明啊，比我们聪明多了。孩子他从影片他就知道，我知道了，野狼就是坏人嘛，所以我们不要跟坏人走，对不对？在公园里面，我们不能随便跟坏人玩。他能够去辨识，从这个影片上去辨识什么叫危险，这才是重点，而不是说，哦，我上面出现这么多英文字，我把影片。过一段我就把它停下来做中文翻译，因为我怕孩子听不懂。我再讲一次，你的孩子是闭着眼睛上课吗？他都没有眼睛可以看吗？不要一直就，然后还有就是像这种生活课，你孩子能够 pick up 你给他的最主要的讯息就好了。哦，好，那我们这边我们没有办法全部来放，就是像这样子，你很明显就会知道，与其你在这边，因为大家会认为 bus driver 大家都小孩都知道啊，我不用再解释什么叫那个司机。可是这样的方式，它并没有真正多么太的运用。那我们用这个影片，其实刚刚影片21分，请问你是一堂课40分钟，然后我放21分钟的影片吗？然后就结论说果然教不完吗？
因为我们备课哈很麻烦的地方就是你还要过滤影片。可是如果你这种课背起来以后，你会不断的用，每年哦，像我们新荣老师他的课程，他很受欢迎啊，孩子会在那个校园里面，老师你什么时候来上课？这样跟他讲有没有全部他讲的是英文呢？那你们的英文我不知道，你们的英文课你们的小朋友会不会在那个校园里面说，老师你什么时候来上我的英文课？会这样吗？以新闻来讲，双语课比英文课更受欢迎。我们自己的老师有英文老师变成双语老师的，他们在英文课的时候就觉得在双语课他有很多可以发挥的空间，好，因为为了要让孩子想尽办法让他懂。好，情境脉络，这里另外一个 C 就是刚刚我讲，不要是只有 culture， 你的 context community， OK， 所以你会提供你的 culture。像我们在做这个四 C 的架构的练习的时候，还有多模态练习的时候，拜托，我上面这一堆字哈，这个不是我写的哦，这是我们那个高时梅教授，我们跟高教授从西门可有起家，当然就是跟成大教授非常紧密的合作。好，那你要看，你来看，这柄定上面有哪一个翻译是文化？哈，没有半个字是文化，对不对？那我刚刚一开始是不是有给大家看到那个素养导向教学的四大原则？是不是？好，所以像这样子，你如果你一个情境孩子，像我们这种哈，如果在这样的教学，我们都会让孩子去做社区地图、校园地图，让他自己去辨识。你觉得是校园里面都安全吗？你看看你身边，你说生孩子危险，哦，真的，那个就是结合孩子生活情境。那你如果再有时间让他发表，这些事情都是新闻常做的事情，啊，好，就是让孩子真正有趣。然后在这个四 C 的这个 C 里面 ，context、community 跟 culture 这件事 ，C 这个 C 这个四 C 的这个 C， 所谓的这个 C 就是 context、community 和 culture embedded 是什么样的情况下呢 ？Language is used for communication。当我这样想的时候，你不要去逼你的孩子讲英文，人家是对你讲，老师你 language can you use language for communication can you teacher， 我每次吼都要替学生请命，老师你们讲了公路冷固，然后就开始设计孩子那个讲师说你要分享表达，好，所以你们讲英文。当我们说 communication， 老师你要 output， 你要 output， 学生他要 output in either in Chinese or English， both are fine。他要听得懂你，他才有办法 output， 对不对？所以 language is for communication， 不要只想要要求孩子。先要求我们自己好吗？不要只是讲英文而已，你要有方法跟策略 ，OK？ 然后再来 ，tests are related to life。所以啦，可不可以不要只有学习单？可不可以不要只有学习单中英对照？可不可以不要只有出一个学习单让孩子填英文而已？可不可以不要有只有？英文的过去英文科的模式在指定孩子的 task， 好 relate to life experiences career and profession knowledge is applicable to real life situation， 我讲了半天都是就是让他们跟生活情境连结嘛，就是素养导向教学呗，那么写呢，好，然后什么东西不好呢？
什么什么情况 ？C is reduced， 就是 language is isolated from authentic uses， 就是我自己本身也是英文老师出身的哈，所以我如果又举英文的例子，不要骂我，就是我们过去的在英文课啊，你不是都一直在考试吗？那考试都是中文，比如说我们用中文翻译成英文，英文成翻译成中文。That is not authentic use. That is not using. 它是言辞上谈兵都不算，根本就是记忆，所以它没有学习迁移，它没有一个判断性，没有判断。好 ，tasks are not connected to real life experience. Knowledge is detached from students' life. 就是跟它相反啊。所以你要是如何做到这个 C 呢？嗯。